暴风横扫欧洲多个国家，造成多人死亡。暴风横扫欧洲多个国家，造成多人死亡。法新社柏林18日电，强烈阵风吹袭欧洲北部，打乱陆空交通，今天已造成9人丧生，其中包括2名消防人员。威力宛如飓风的强风吹袭德国，全部长途铁路交通中断至少1天，并取消了无数国内航班。强风在德国造成6人丧命，包括2名执勤的消防人员和车辆遭强风吹到倾倒而丧命的2名卡车司机。另1名驾驶因车辆失控撞上卡车丧命。德国警方表示，在西部的北莱茵西法利亚邦 North Rhine-Westphalia， 1名59岁露营者遭倒下的树木击中，当场死亡。德国北部最高峰布罗肯峰 Birken 测的风速达每小时203公里。暴风弗列德里克 Friedrich 也将东部图林根邦 Thuringia 一所学校的屋顶吹掀，当时学生仍在建筑物内。根据德国气象局，这是2007年以来德国遭逢最严重的强风。强风扫过北海，让低海拔的荷兰首当其冲。今天稍早，荷兰有2人被倒塌的树木压死。毗邻的比利时，距离布鲁塞尔南方约35公里的格雷杜瓦索 （Great d o i s h o 地区，据报1名女子驾车经过森林时遭落树击中身亡。译者：中央社叶立伟。1月18日，在法国北部的维姆勒，大风卷起巨浪，拍打筑堤岸。1月18日，在德国东部城市哥达附近的高速公路上，1名警察站在一辆被风暴掀翻的卡车边。1月18日，在英国首都伦敦，被大风折断的树枝困住了汽车。1月18日，在荷兰艾姆伊登港，狂风掀起巨浪。法新社柏林18日电，强烈阵风吹袭欧洲北部，打乱陆空交通，今天已造成9人丧生，其中包括2名消防人员。威力宛如飓风的强风吹袭德国，全部长途铁路交通中断至少1天，并取消了无数国内航班。强风在德国造成6人丧命，包括2名执勤的消防人员和车辆遭强风吹到倾倒而丧命的2名卡车司机。另1名驾驶因车辆失控撞上卡车丧命。德国警方表示，在西部的北莱茵西法利亚邦 North Rhine-Westphalia， 1名59岁露营者遭倒下的树木击中，当场死亡。德国北部最高峰布罗肯峰 Birken 测的风速达每小时203公里。暴风弗列德里克 Friedrich 也将东部图林根邦 Thuringia 一所学校的屋顶吹掀，当时学生仍在建筑物内。根据德国气象局，这是2007年以来德国遭逢最严重的强风。
强风扫过北海，让低海拔的荷兰首当其冲。今天稍早，荷兰有2人被倒塌的树木压死。毗邻的比利时，距离布鲁塞尔南方约35公里的格雷杜瓦索 （Great d o i s h o 地区，据报一名女子驾车经过森林时遭落树击中身亡。译者：中央社叶立伟。1月18日。在法国北部的维姆勒，大风卷起巨浪，拍打驻地岸。1月18日，在德国东部城市哥达附近的高速公路上，一名警察站在一辆被风暴掀翻的卡车边。1月18日，在英国首都伦敦，被大风折断的树枝困住了汽车。1月18日，在荷兰艾默伊登港，狂风掀起巨浪，